们画出的画呢，还就是代表着我们心中的救护车是什么样子。然后我们直播所有筹到的善款是所有的收到的金币呢，都会化成现金。对，然后捐献给思源巴沙这样的一个救护这样的一个队伍。那么我们也知道，其实，在平时啊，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做一次这样的活动？就是在救护车，像有很多偏远的地区，你包括有很多救护车老龄化的现象，所以我觉得这次一直播联合这个巴沙来做这样的一个慈善活动，对于我们两个来说也是一种成长，是不是？鼓掌，特别好。那你知道今天我们都来了哪些艺人吗？啊，有没有你喜欢的？有啊。谁呀？孟瑞啊。啊，什么黄晓明老师啊？啊，我呀，邓超啊，还有我的好朋友赵丽颖，对不对？啊，黄奕，嗯。还有Angelababy 啊，沈阳哥，刘亦菲啊，等等。对对，今天来了真的是好。明星啊，对对。铁怪啊，李春啊，大腕都来了是吧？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是有好多，因为我们今天有差不多一个小时的时间嘛。对。那么有好多大腕、大明星，他们画出了很多这个救护车，对不对？你们一直想要的东西，现在就在我们的手上。对。现在如果你们求求我的话呢，我们有可能会考虑送给你们。突然觉得我真的今天好有成就感，是吧？然后所以那今天呢，我们将就是采取一个抽奖或者是说一个点名的方式，我们把我们手上这些艺人画的救护车的画作送给你们。对，对不对？其中还有我们两个的。对。这个呢，就是不一定我们会出题啊，或者是随机叫到谁啊，就是看命。嗯，这就是命。所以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吧，是不是？看一下第一幅。嗯，来。哇，这位是谁呢？非常优秀。非常优秀，这是苏芒姐画的一个救护车。看他的车牌子。帕萨是吗？对，这个真的好有特点。并且我觉得苏芒姐特别用心的是在哪儿啊？可能相机离得近看不见，他有用铅笔先起稿，哎，他很认真的在画一个，就是他心目中一个救护车的这样的一个形象，对不对？然后也写着巴沙乡村救护车，对不对？对，嗯，代表着巴沙去救助他们。对啊，所以这个也是我们的苏芒姐也是我们的这个时尚教主，是不是引领着我们所有的时尚的一个讯息？那么今天她画出这样的一幅这个救护车呢，我觉得就是她心目中她做这个公益想表达的一个意愿，那也想跟我们粉丝宝宝分享那这幅画作。所以今天苏芒姐的这一幅啊救护车，我们也将送给你们。是谁呢？哎，激动的时刻到了。我们是感觉好像有点延迟。对，看不到这个到底是给谁呢？要不然我自己立一下好吗？我还是很喜欢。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我们面前的有一块手机，然后这块手机上是不是我们两个？嗯？哎，是对，一直是后台的。嗯，我们这个是这个，一直是后台的。对，所以我们看不到粉丝宝宝的留言。谢谢。好。嗯，怎么抽取呢？这个要给你们。好，有人问怎么抽取？对，怎么抽取？其实怎么抽取这个环节呢，就是我们两个说了算了，对不对？好、嗯那现在这样吧，嗯，我们打出时尚巴沙救护队，七个字，谁第一个打出来的这幅画就送给谁了，好不好？啊，我们就等了。就是这么的随便，是特意我来出这道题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时尚巴沙救护队，对不对？时尚巴沙救护队。所以你们也工作人员，我们已经记录下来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我看到了。真的吗？哇！什么？看见了吗？快！是啊，是英文的，就是 Y A N 颜梦。嗯。它是拼音的啊，颜梦。然后头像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女孩子，嗯。这幅画就送给你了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好，恭喜，那恭喜啊，苏芒姐这幅画已经送出去了，啊、是不是？苏芒姐的画已经。其实我也挺想要的，因为我觉得刚才都说了，我想私吞的话。那我们来第二幅吧，嗯，好不好？第二幅，女神怎么样？嗯，是谁的？是你心目中女神是吗？是我心目中的女神，大家猜一猜是谁的呢？嗯，就是。李冰冰，冰冰姐的话，啊，冰冰姐的话，嗯，你有没有看她演的白发那个？当然有看，当然有看，是不是超美？对啊，冰冰姐，并且我觉得她近两年有
一直在国际的电影上，我觉得天哪，太给我们国人争脸了，真的是这样的。就是在这种大荧幕上看到冰冰姐的这个作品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你看她用绿色的，有什么意义？绿色，我在我理解看来是绿色代表希望了，对不对？绿色就是生机勃勃嘛。你像我们的树叶是绿的，草坪是绿的，然后我们会有很多的这种绿色代表一个积极向上的这么一个态度。你看绿色，其实绿色也代表着绿色环保出行嘛，没错。说不定这个就不是，说不定电车呢，对不对？对，也有可能是。有可能是啊，代表我们就是救护车之后就是不是那么就是环保的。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如果冰冰姐不是这么画的，你看她打不打你？没有，我可以再补充一下。对，是的，所以你看，她也画了这个我们老家讲叫温瓦温瓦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她这个也是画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在闪烁，在急救的。是，没错。所以我们也希望这个绿色呢一路通行，对不对？那我们采取什么方法呢？采取什么方法？要不然说，你来。哎，你有没有看冰冰姐演的那个《风声》？当然有看，那个是电影学院的教科书级的电影。对，那我们就说冰冰姐在里饰演的角色叫什么名字呢？如果大家打出来的话，这个就送给她，好不好？那你知道吗？关键是，我知道啊。我觉得应该是这样。我觉得因为这个是绿色通行嘛，所以我们绿色通行打出这四个字的第二名，我们就给她。绿色通行还是绿色出行？绿色出行好了，好不好？绿色出行，绿色出行开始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好紧张，看一下，就想看那个。冰姐的话，哎，我可以拿个手机打吗？你想抢是吧？对，绿色通行，哎，我们是绿色出行啊，宝宝们。绿色出行，哎，我看到了，微微一笑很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绿色出行，这是第一个吧？然后我刚才说的是第二个，这个。啊，你第二个是吧？对，张艺兴肉体工作室冒号摸一摸这个人啊，获得了我们冰冰姐的这一副啊。好，哎，张艺兴刚才那个粉丝得到，对啊，我觉得真的是就差那么一点点，但是你还有希望，因为下一幅画，下一幅画，我估计这个宝宝应该要哭了吧，对不对？啊，没事，你还是有机会的啊。下一幅画就是这一幅画特别大宝贝张艺兴。特别的大是吧？这幅画，来，我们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来看一下，真的好大。这幅画特别的大，但是我觉得艺兴啊画的真的超好，对，真的非常棒。因为他把这个，我以前是学画画的嘛，所以他把这个车的立体感全部都画出来了，并且他只用了两款颜色，就完全诠释出这个救护车在我心中庄严，然后又赶紧去救人的那种。而且这个代表着他。这代表着他本人去救，这个代表着他的粉丝、他的军团，所以这代表着张艺兴的家族去一起救他，是不是？所以他的车轮是星和星嘛？他们的团队、然后这个也是有爱心的，两颗爱心，对不 对？哇，好优秀，我也超想要，好用心，好用心啊！谢谢，我的经纪人超爱心。谢谢艺兴为我们画出的这个救护车，他心目当中救护车的形象。那么这一幅画作的话，我们要送给你们了，所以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对，准备好了。请告诉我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张艺兴，那你要出什么题？艺兴，好想要，好想要，艺兴啊！哎，所以，要不我们吊一下他们胃口吧，对不对？刚才的那个艺兴的那个什么工作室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已经获得了冰冰姐的。那么我觉得今天是一个威胁他们的很好的机会，对，比如说让他们去听听我们的歌呀、然后就送给他们。他们说拜拜，他们有跟我们说拜拜的，对不对？没什么，不要。所以那如果拜拜的话，那就不想要艺兴的这幅画作了，对不对？要不然就艺兴最近在上的一部很红的戏的名字叫什么呢？你知道吗？知道啊，当然知道，全都知道啊，就看谁的手快。现在开始，可以吗？我出这道题，你满意吗？我满意，可以。你很满意是吗？我很满意。好，那我等着啊，我看看啊，我们马上就到了。哎，对，这个是吧？好，我们抽出的这个人呢，就是叫 OH 啊，然后两个省略号，然后就是 sexy 的英文，然后是 PHIIP 对，送给你。这幅，所以你也不用太激动打我，好不好？好，这幅
幅画就是你的，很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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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好，我先帮你卷起来收好。对，收好。所以我觉得艺兴真的太有心了，因为他可能也在忙嘛，他不能随时随地的，他并且用这么大的一幅画作，是不是？而且他用了这个幅画的大小来决定他对这件事情重不重要，所以他把画了很大，就证明他是很上心这件事情。希望他的救护车可以去救到他们的想救的人。对，当然我们其他的人呢也是同样做出他的努力，献出了这份爱心。我们看下一个人是谁。微博女王，姚晨，对，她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演员。你就特别想合作一下，是吗？对，就跟人家学东西，主要是没有别的意思。好，然后很松弛，对，是不是？对，我觉得她也是教科班。捉妖记，好可爱，她在里边。但是当时其实打动我的是那个离婚律师了。我觉得在那个电视剧里面可以看到她的那个表演松弛有度，并且在职场上她。展现出那种雷厉风行，然后在情感上跟他的爱人或者是他追求者之间那种情感的细腻转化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看到姚晨的这幅画画得很可爱。对，而且他有翅膀，那就是比如说现在有山路啊，不太好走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他飞起来，对，然后最快的速度走捷径到达需要帮助人的那个面前。没错没错，真的是很有爱心，然后呢也非常有非常 Q， 对，非常 Q，非常，所以你看，当了妈妈的就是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可能画起来之后，我估计平时姚晨姐应该也是跟宝宝在一起练习画画，练习的特别的多。宝宝教的，对，所以宝宝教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出一道什么题呢？出什么题呢？你出一道题吧，好不好？我们那这样吧，我们这题是在弹幕上第一个打出"姚晨"两个字的名字的话，就送给你这幅画。好，好不好？一二三，开始。咱们弹幕啊，因为我们这边有一点延迟，所以我觉得对于我们两个来说还是 OK 的。我在弹幕上看着我们两个的名字，是不是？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我们的宝宝们。然后再等。哦，我看到了。哎，哦，弹幕。哦，你说这个叫飘屏。那就是弹幕吗？不是吗？这个叫飘屏。飘屏是吗？那所以不好意思啊，飘屏，所以其实就是弹幕了。所以他说的意思就是在飘屏上打出第一个打出姚晨的名字的，对不对？不好意思啊。好，我再等一等啊。好，我们再等一等，看看我们的飘屏上啊有没有人打出。其实真的是就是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像我之前我有一个朋友叫过救护车，是吗？然后就是因为速度来得慢了，然后他就是送进去稍微有一点晚，可能就留下一些后遗症什么的。哦，所以这个相当于跟时间赛跑。就是其实我们有的时候就是没有亲身经历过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们确实不知道。但是呢，我们身边有人发生这样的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这个东西对于速度来说，对于这个车辆的一个翻新度来说，它是有多么的重要，对不对？哎，我看到了，这个叫做小凤豆，WLQ 啊，我已经用这个手机截图了。好，我们截图了，一会儿这个就送给你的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下一张，哇，超级奶爸，当当当当，贾乃亮是不是？对，非常幽默。哎，我特别喜欢他，对，并且你看他画的救护车其实也挺好玩的。这是不是甜心画的？有可能。为什么他画的这么少女？绝对是甜心。内心其实是个小公举嘛，对不对？绝对甜心教他的画的。而且他这看到了吗？我看到他的精髓了。看到了吗？没有红灯，没有黄灯，对，绿色必须用最快的速度到达你的面前，好吗？一路绿灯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你看他这个上面有很多爱心嘛，就是我们在为时尚芭莎做这个爱心救护车的这样一个象征，是不是？他也用了很多颜色，就是这种五颜六色的这种颜色拼接。所以亮哥，你内心是小公主吗？甜心借他的画笔。对。好，那我们用什么办法呢？你说。好，那我们就既然我们看到了这个绿灯，是不是一路绿灯，好不好？一路绿灯的第二个人，好，好不好？来，亮哥的这幅爱心作品，我们用一路绿灯这四个字，谁先打出这四个字的第二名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等待啊，看看下一张画是谁，很期待。
啊，一路绿灯。好，我们找到了。对，一路绿灯，第二个人的蝎子112。对不起。好，蝎子112，恭喜你获得了亮对亮哥的这幅作品。来，我们看下一幅。下一幅大家应该也能猜到，也是跟甜心有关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是甜心的妈妈李小璐。小璐姐，嗯，我第一部看的电视剧就是小璐姐演的，都是你知道吗？惹的祸。小璐姐她是非常优秀的演员，她最早是凭借一部戏得了影后。哎，我知道这个。对，她在她很小的时候，所以我觉得她真的是她到现在，包括有了甜心，对不对？有了亮哥，我觉得她这一路上啊，真的是收获了很多，并且在演戏上面也是炉火纯青了，已经到了。现在很多热播剧都是他们两口子演的，对不对？嗯，就强强联手，对不对？嗯。而且亮哥还那么宠爱。对啊，羡慕。嗯，我们看一下小璐姐画的这幅。嗯，其实看起来蛮简单的，并且你有没有觉得小璐姐这幅画呢就很大？嗯，就感觉它的体积让我看起来里面的设施就很多，对不对？设施很像，是不是？里面就不用就是紧急的救助，可以比如说做一些手术什么的，嗯，就是很高级的一个移动的医院，嗯。所以呢，这个幅画画的也很工整啊，没错，很好，对，干干净净，对。嗯，所以那我们用什么办法？我觉得既然是我们爱心的活动嘛，嗯，那刚才我们亮哥的也来了，那现在是小璐姐的，所以我们要不要就是来送仙女棒？谁先送到第一就是比如说先送到第50个，嗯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奖品给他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记不住的，你那个到时候会很快的。我有这个看过，就你爱跟不上就完了。连击50次，对不对？好，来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小璐姐李小璐的这一副爱心救护车。那我们来现在来开始送仙女棒，嗯，好不好？仙女棒就代表他们家甜心嘛，很可爱。嗯，那么连击50个，我们就好，开始了，开始了。连击50个，我们就把这个东西送给他们，好不好？嗯，连击50个，嗯，对，仙女棒，对。现在我们看有人开始送了这个，嗯，有人说你的声音太小了，要不然你拿一会儿麦克风，然后我来拿一会儿吧，好不好？嗯，好。连击50个，对，连击50个啊，仙女棒。但是是不是有一点卡？对，好像是。嗯，这样，如果连击50个现在没有达到的话，我们可以说，甜心也送出一份爱心，甜心也送出一份爱心9个字，打在我们屏幕下方就可以。甜心也送出一份爱心，好不好？你这平时啰嗦，你怎么竟然打字打的也是啰嗦？就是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，甜心也送出一份爱心。嗯，哎，哦，我看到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嗯嗯，甜心也送出一份爱心。嗯，这个对不对？对，猫眼儿。猫眼儿来。嗯，我们看到的是这个。好，恭喜，恭喜。好，大家说让我们加速一点，好，快点送画，好，满足你们的心愿。好，这个大，嗯，就是大红哥的了。屌丝男士，但是他画的这个很一点不屌丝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也蛮适合他内心的了。对对 对, 对，所以大红哥的话，那我们就拿他的代表作来说，嗯，就是屌丝男士，不是，还有那个煎饼侠，煎饼侠，对，那好，那我们就拿他最新的作品，好，就是，煎饼侠，嗯，那第一个打出煎饼侠的，我们就把这大红哥的这一副爱心救护车送给你，好不好？好，嗯，那我们等了，嗯，煎饼侠，煎饼侠。煎饼侠在哪儿？煎饼侠在哪儿？煎饼侠在哪儿？哎，我看到了，那就是陈婉蓉。嗯，恭喜恭喜，获得了我们大红哥的画。对，嗯，哈哈哈哈，下一幅画真的是我的老乡，是你的老乡，嗯，是吧？嗯，哦，他有写说巴沙慈善小画册，景宝景博然。嗯嗯，好，那这个画册真的是好用心啊，嗯，是有本儿的哇啊！看他第一个先画了一个爱心，嗯，然后第二页呢，哇，它是爱心形状的救护车。对，所以这幅画真的是非常用好用心啊，对不对？嗯。然后草地、太阳，还有几片白云，这是在一个祥和的一个天气，非常好的一个天气。嗯。这个空天气里面，对不对？嗯。然后就有一个爱心形状的这样一个画作，所以一个救护车，我觉得，嗯，这个也是代表他心里面救护车这个形象嘛，嗯。好，嗯，那我们就打出井柏然520。然后我们就送给你，好不好？一二三，开始。井柏然520，井柏然520，井柏然520。好，那你们就来计算这个具体的是谁来了啊？我们两个就不看着这个了，我们来继续看下面，因为我们的画作实在太多了，好不好？好，
来，我们看到下面的这一幅，这是一个小本子，很用心啊。嗯，这是谁的呢？是我们的马思纯。哇，哎，马思纯，其实我差一点有跟他一起合作的机会，是吗？当时在拍左耳的时候，哦，因为我知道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演员，嗯，他演技真的是没得说。对，平时听好像那一年还入围了香港电影金像奖。对，很自然，很松弛。对，然后你看他画的这个爱心的救护车呢，也是，很少女，少女的一个小公举，对，少女的一个颜色啊，粉粉的，嗯，然后我相信在他心目中呢，这个救护车的形象也是像他内心里面期待这种是一样的，粉粉嫩嫩的，对不对？太阳当空照，所以呢，我们说一下，马思纯在左耳里面饰演的角色叫什么名字？打出来的话，马上这幅画就送给你，预备开始。对，嗯，来，我知道，你知道是吧？知道，嗯。你们知不知道呢？那就让给交给对，交给工作人员统计。好，那我们就附下一幅画，好不好？因为这幅画，大家猜猜是谁画的？我好可爱，还有眼睛，并且然后它那个就是色彩很清淡，感觉这个就是对对对，很清纯，仙飘飘的一个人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是不是神仙姐姐啊？啊，那可能真的是哎。所以呢，这就是刘亦菲哇，小龙女，对，在她心中画的一个救护车的形象了。嗯，然后呢？我们看一下刘亦菲画的这种，就是都是有淡蓝的这种车窗，对不对？嗯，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一直关注我们的这档节目，然后我们之后呢会转为主会场，然后继续让大家看我们的节目。对，这样我们想把这个画作对送之后送给大家，转回了主会场了。对，所以那刘亦菲的这一幅画作谁想要呢？我觉得真的小龙女在我们心目中的形象就是无人替代的，是的，是一个经典的一个形象。嗯，那我们就打刘亦菲小龙女这五个字，好不好？六个字，六个字。对不起，我的数学老师是。好，那工作人员统计一下，好不好？嗯 ，OK。好，那我们下一幅画。哇，刚才我看到他了。对，我也看到了。天哪，这幅画，这个哇，好用心啊！这个还有天啊。对，是像一份情书一样对，我们的手里。而且这份情书是他自己的。当然，哇，好优秀啊！看到我手里面，应该是这样，对，这啊，是吗？当然，了，两张照片啊，对，两张照片，这个是大为哥他心目中这个救护车的这样的一个形象。对，那你可以看到什么样的蔬果？这是萝卜，嗯，这是黄瓜，对，上面是玉米，这个是胡萝卜。然后这个是小辣椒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我觉得大为哥用他心目中的这种，他没有用画笔，但是他用，我相信他是一个非常做饭非常好，他很会做，对不对？看他一档节目，超会做饭。对，所以他用他这些我们平时用到的这些食材来做出这个救护车的形象，好用心，好用心。而且有两张，嗯啊，小辣椒就是代表我们那个红十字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这有两张照片。那么，那我们打什么字呢？打什么字？那就打。和佟大为一起送爱心，好，好不好？和佟大为一起送爱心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大为哥签名的这两张救护车的照片送给你，好不好？我们两张都送给他们，还是送给另一个人？我觉得这两张在一起才是天衣无缝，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送给你的女朋友或者男朋友，好不好？希望你也一样可以用这些蔬果来做一些对这个有意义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哇，这个是刚才坐在我们边上的，对，这就是杨幂画的这个爱心救护车了。对，所以刚才在边上有没有跟幂姐打招呼？有啊，我给她让着座啊，是吗？这么懂事啊？那是，别挡着我们幂姐的这个画，好不好？看到幂姐画的这个呢，它是一个这个半圆形的，是不是？然后有草地。然后玻璃是蓝色的，然后这个是红色的，也是一个少女小公主，对，也是一个少女。但是呢，其实蜜姐还画了一张，对不对？看看哇，有两张，其实是很有爱。对，所以谁想要蜜姐画的这个爱心的救护车以及这个心，上面写着么么哒。嗯，谁想要的话，来，你给大家想个题目好不好？想个题呢，就是《小时代》里杨幂饰演的角色叫什么名字呢？那我们就打出来，打出来之后，这两幅画就全归你啦。好吧，好，谢谢。哎呦，我看到了一个这幅画可是要由我来送的啊！来，我来看一下啊，这幅画呢，就是我边上这位男人啊，画的，他是一个自己是一个学画画的，然后我看一下你的作品怎么样啊？我来评价一下，这是我在广州的时候做的那个。那这样，你来给他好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么画。来，我觉得应该你来解释一下，你看看你
了不了改我。我不太了解，怎么办？我之前一直会觉得那个很懂你，但这次我真的是没看出来。就是我看出来一点，就是他两个后视镜是两个赞，嗯，是不是？对，这个非常棒的意思，赞、这个含这个含义是什么？这个含义呢？就你在你理解看来是什么？就是。这个救护车很优秀，当然对，然后很快的速度会达到，就是所有的条件都会让你很满意。对，所以我很满意。对，没错。所以其实我的这个救护车呢，我觉得应该送给一个我们的粉丝宝宝，并且啊，我再次跟大家说一下，你们所有送的礼物，今天送的礼物都会幻化成我们每一台真正的救护车，嗯啊，去捐给这个思源巴莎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现在打字、四个字，少爷最帅，这个就送给你。好。谢谢，嗯，所以大家可以多送给我们这个礼物，好不好？嗯，来猜一猜这个是谁呢？哇，四小花旦是谁？唐嫣。哇，小花唐嫣画的这个救护车，嗯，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嗯，很简单，但是呢，它很凸显这个十字，就是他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，对，所以他把这幅画送给。唐嫣的粉丝们，然后希望你们可以喜欢这幅画。我刚刚看了唐嫣的一部作品，跟李明浩演的一部电影，然后叫《赏金猎人》。嗯，对。那我们出一道什么题呢？也不说这个电影，我们还能出道题。说完之后怎么办？怎么样？嗯，那你说吧。我觉得要不然的话，就叫唐嫣赏金猎人，好不好？嗯嗯。那六个字，开始。打出这六个字，开始。对，那这幅画就是你的了。给你。好了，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啊。这幅画作呢，画的就是跟那个六一儿童节。过节的。证明我是一个小孩，我有一颗童心，好不好？嗯。是不是？嗯。但是我很难理解。但是我很纳闷，没有关系，我。是不是觉得我画的很好？我觉得你这个人，你肯定是扒着画的，对不对？是吧？你不可能画成这样，因为这个人的形象是美国的那种漫画的形象。我是有参考，就是脑子里会有看到自己的漫画书，想象做了一些参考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但是我的心是跟你在一起，这个名字是我求助的，而且梦想成真，你也懂这个梗。对对，是梦想成真救助队。嗯，天哪，那这个我觉得我们那个你的狗宝宝们是不是应该刷点礼物？好，对对，狗宝宝们刷礼物，好不好？狗宝宝有骨头吗？丢个骨头过去是吧？这样，那就是打你说一个。我觉得就叫梦想成真救助队。嗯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就是这幅画就送给你了。它可以飞，看到了吗？它可以飞，着急的时候它可以下水，然后还可以遁地，有好多功能。啊，这是画的时候就这么说的。啊，好，我这个画的好好，我这感觉像，这是画的吗？哦。是，哇，这个真的画得很好哎。对，这个真的是。对，这个是谁？这是好。啊，陈赫是吧？嗯。所以他画的这幅画呢，我觉得就是线条感特别的强。好，我们这个特殊环节呢，送完画之后，我们会回到主现场，请你们继续期待我们的节目。好，直播一定不要错过啊！进来的就不要出去了。对，说不定遇到你哪位你喜欢的明星，并且我们也不需要，只要你献一点爱心，有可能这幅画就到了你的手中，对不对？画送完之后，马上就带你们回去见明星。稍等啊！那这幅画呢？我们就是说，我们要打出什么字呢？陈赫这幅画就可以送给他们了。叫什么呢？天怕动怕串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就听你的。嗯，好，开始吧。他们是没有听清啊。他们都懂这个梗的。丫丫。丫丫。佟丽娅。对吧？丫丫，丫丫的。他就用的是蓝色，我以为他一定会用粉色那种少女。所以他心目中是一抹天蓝，对不对？我还以为你要说女汉子。对，刚才我们在后台也看到丫丫姐了嘛，然后我们也打了一个招呼，所以今天她也送出了一个她心目中爱心救护车的这样的一个形象，对不对？什么东西？不是，一会儿跟你说个悄悄话。好，那这幅画呢，大家就打一下，就丫丫我爱你吧，我觉得这个是最粉丝对于丫丫来说，最真挚的一种说法，好不好？丫丫我爱你。第一个打出的，我们就把这幅画作送给你了。好。
请大家稍等啊，一会儿我们就回主现场啊，把画儿都送完。所以今天你们送的礼物呢，我们也都捐赠给我们思源巴沙，所以你们都可以多多送礼物，好不好？今天所有的费用都会变成真的救护车哦。嗯啊，好，那这幅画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女演员。是谁？我第一部看她的偶像剧叫《命中注定我爱你》。哦。是啊，那个陈乔恩现在也是在那个真人秀《湖南卫视真人秀》的《我们来了》，非常活泼可爱。嗯，那大家也是，如果喜欢陈乔恩的话呢，就送给他这副礼物，好不好？如果我们今天的速度就一会儿转到主现场的话，我们所有的话可能送不完。送不完的时候，大家可以会到我们的一直播微博。对，我们一直播微博会把所有的话都送给大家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有可能今天呢，我们因为工作人员准备的时长，确实是因为这些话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快一点啊，那就是我们把《命中注定我爱你》好，陈乔恩就送给你了。陈乔恩的话就送给你了，陈乔恩。啊，那这幅画你能猜到是谁？这幅画是，对，是不是《我的少女时代》王大陆的画？那今天我们看到他的真人也是非常痞、非常帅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就打出“王大陆”三个字，就送给他。好，来，我们看，加快速度，一会儿我们就回主现场，好不好？哦，好。哇，这个是一个超级小鲜肉啊，九七年还是98年，我印象当中真的好小。是谁？小弟弟，非常可爱。97年的刘昊然。哦，刘昊然。电影和真人秀。是他现在在电影界也都是炙手可热，是不是？那他画的这个带着翅膀比救护车还大。是。好，那我们就打出。这个也是吧？这个也是刘昊然画的，是吗？那我们就打出刘昊。跟着刘昊然一起送爱心。好，那我们这就送给你了，两幅画啊，可以跟你们家人一起分享啊。哇，这个，好好，天哪，是我的女神。你怎么女神那么多啊？哇，这真是我的女神啊！我想从小就看她的。你别显得好像你年龄很小一样。来，我们介绍这幅画好不好？这幅画我觉得，你看我很少有看用黑色背景画的，所以今天的这个人是谁呢？郭采洁啊，郭采洁、啊。我听她的歌呀，是从第一张专辑我就有买呀，我看她演的戏，什么爱呀什么的之类的，演的都超好。还有你们很喜欢的故事。所以郭采洁爱心车好不好？好，那就送给你了。哇，这个好有个性啊。对，我也觉得这个挺彰显自己的个性的。对， 对，因为他出演了一个非常火的太子妃升职记。对，没错，升一轮。我感觉所以他画的就是可能三哥的古装的，在三哥的轿子里，是一个轿子里面。对对对，我觉得这非常有新意。是，所以说呢，那我们就抬轿子去救人，好不好？打出这几个字，我们就把这个也是脑都大话送给你。好，抬轿子去救人，听好了啊。来，哇，这个真的是好美，好美，好美啊，也很仙，对不对？对，那就是我们的娜扎，娜扎是他画的这幅画，哎，也很可爱啊。我觉得我发现女孩子都喜欢画这种半圆形的，对不对？很萌。所以，那我们就是说，娜扎我爱你，娜扎我爱你，好，娜扎我爱你五个字，那我们就送给你。好，我们要迅猛啊！是，对。哦，我不得不夸一下这个人，字写的真的太棒了。对，他的余罪也太棒了。对啊，他怎么是这么优秀的演员？这么优秀的童星，我真的是从小就看你的戏呢。对，嗯，是家有儿女的刘星，张一山小同学。那是，我们就打出张一山在《余罪》里饰演的角色的名字，我们这幅画就送给你。好，加油啊，加油啊，加油啊，来，我们看下一部。哇，哇，这也很漂亮哈，都是一抹淡紫。我听他画的这个真的是像心电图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很有新意。所以这幅画作是谁呢？是黄景瑜小同学。是黄景瑜送出的爱心，这个救护车。那么黄景瑜的粉丝想不想要这幅画的？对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想一个口号吧，好不好？黄景瑜真帅。啊，黄景瑜真帅啊！打出这几个字的话呢，那第一个的话，我们就会把这个这幅画来送给你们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看下一幅，这个呢就是陈意涵的了。哇，陈意涵真的很可爱。对啊，并且还用这个纸来就是包装好了，是不是？看里面画的白云，是不是？那陈意涵呢，我们就性格也很好，是，所以就陈意涵乐呵呵。好，
陈意涵乐呵呵，送给你啊。啊，嗯，好，那接下来送这幅画。容祖儿，哇，天后，香港的天后，确实是唱歌特别好，唱歌非常好听。好，那我们就说刚才我唱的这首歌叫什么名字呢？嗯，打出这个名字，容祖儿的话就送给你了。好，来，我们看下一幅。好，不要九九八，有一种这种感觉。这幅画呢，哇，朗朗，天啊，钢琴家，这是我们的国宝级的钢琴手，是不是？沈阳老乡啊，别老套近乎。我就想套近乎。所以，朗朗就是我觉得给他，你应该，你们老乡嘛，应该起一个很好。你看他打了 LL， 就代表着他自己是他自己投资出的这个车。嗯，所以说我们就打。朗朗弹琴真好听，好不好？也是没什么新意的。好，那就送给你。好，好，接下来这幅画，宋佳。宋佳啊，宋佳的戏。刚看她演的那个《路遥知马力》，哇，太棒了！宋佳演戏真的太棒，这我非常喜欢的女演员。而且不怎么化那种浓妆什么。对，她就并且她特别适合大荧幕的感觉，就演戏就毫无痕迹啊，就感觉啊。宋佳真好看。一定要这样吗？那你想一下吧，好吧。宋佳真好看啊！好，宋佳真好看。窦骁，窦骁，哇，大白牙是不是？当时我们直播还有三分钟就要回到主现场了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期待我们主现场的画面。然后我们的画呢，没有送完的话，会在一直播的官方微博送给你们。所以大家也敬请期待啊！给大家也多送送礼物，是不是？山楂树之恋，好不好？好，很优秀。嗯，打出山楂树之恋。山楂，山楂树，记住我。山楂树什么意思？好，山楂树之恋五个字，好，就送给你。哇，他牙好白啊！对啊，大白牙。嗯，这个是谁？哇，天哪，张靓颖啊！哇，又是你的女神，是不是？真的是。我从她超级女生的时候，我就给她投过票啊！而且喜欢张靓颖的人都是白骨精，白领骨干精英，真的很优秀。所以我海豚啊，我不行，我疯了！这幅画就是咋说？张靓颖海豚音。好，张靓颖海豚音六个字，这幅画就送给她。快过去吧，因为我感觉你好像又受不了了。我好激动啊！嗯啊，这个是谁？刘云。嗯，是吗？嗯，我前两天刚看他和郑钧投的那部《摇滚藏獒》那部电影，非常优秀。然后国产动画片拍出了欧美范儿、好莱坞的感觉。所以那我们就打出“摇滚藏獒”四个字，这幅画就送给你。好，好，哎，这个很可爱，慢点，慢点，很可爱。嗯，这是唐艺昕，唐艺昕小朋友的，对，我们在一起聊一会儿天。所以他现在用的是一个特殊的材质，类似于像橡皮泥一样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很有型。对，我觉得很好看。那我们就打出，齐贵，唐艺昕有新意，好不好？还挺押韵的。唐艺昕有新意，这幅画就送给你了。嗯，好，我们也快要结束了，所以我们要抓紧时间了啊。这幅画是，这幅画。啊，王丽坤，那就坐在我们对，刚才我们在一个桌上，丽坤姐画的这个，你看也是有心电图的这种感觉，所以我们就打出，王丽坤救护队，好不好？好，王丽坤救护队，然后这演女神，对，好，那我们再送出这幅画，沈腾，沈腾，哎，沈腾应该是有三张吧，我记得是，对不对？来，三张画都给你，《夏洛特烦恼》就打出这几个字，这幅画就送给你了。三幅画跟你家人一起分享吧。穆雅兰，好，穆雅兰微博小天后，是吧？对，那他画的，对他也是用了黄色的纸张画的，也很好看。对，存续的可能。